交交给。这个是给你弟弟的啊。行不，这个桌子。充满鲜花的世界到底在哪里？如果它真的存在，那么我一定会去。不开心。好不好？下次上网课就在这儿上网，把你的学习都往这上面放就行了啊！不许再乱扔书了。一定要用好它，好好学习 ，OK 吗 ？OK。OK。哎，是这个你的专属座，怎么样？感受感受。娇娇你也有，哎，你也有。娇娇觉得这个桌子怎么样？还行。还行。刚我是不是扫地的时候你的照片我翻出来了，可以贴到这儿，把你帅气的照片也贴到这儿。说话哎，监督他坐到这儿不许玩游戏，好好学习。